哎，其实2018年呢，我也做了很多事啊，我没有闲着，有三部电影上映了，一个叫《无问西东》，哇，你很聪明，我稍微 cue 了一点，你就马上说了关键词了。这个前奏是要我多说一些话嘛？那我就讲一些，没闲着嘛。然后拍了三部电影啊，然后，还有老婆帮我们生了一个儿子，家耀。然后也做了一个全新的演唱会《龙的传人2060》，希望。在6月的时候，可以在小巨蛋看到大家，可以吗？你们会来吗？你们这么多年，真的是我的唯一。天空多么的清晰，透明的承诺是过去的空气。上次在这边还没有写这首歌。牵着我的手是你，霓虹の友達。但你的笑容却看不清，是否一颗星星变了心？从前的愿望全都给抛弃。香港的朋友，最近我无法呼吸，连自己的影子都想逃避。 Baby， 你就是我的唯一，两个世界都变形，回去怎可容易却。电话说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 ，Baby， 我已不能多爱你一些。是否一颗星星变了心？从前的愿望全都给抛弃。最近我无法呼吸，连自己的影子都想逃避，逃避。Baby， 你就是我的唯一，两个世界都变形，回去才和容易。给我唱好不好？电话说爱你，我真的爱你 ，Baby， 我已不能多爱你一些，其实早已超过了爱的极限。一起来好不好？你确定独自对着电话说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
掌声鼓励。The one and only。